各位棋友你好，欢迎收看今天的象棋详解说。今天我们来看一下这一盘江湖长局。这盘棋局表面上看，红方仅有双车一个高兵来围剿，挑战黑方的双车一炮三个卒。一开局看棋面，黑方的杀招非常简单，无非就是这一步平车将的杀棋。反倒红方这里虽有双车，但是呢，一上来很多棋友却很难看出红方的正手。为什么这么讲呢？因为现在如果平车将的话，黑方就平将占中了，你是无法进底车来杀棋的，因为黑方中路有象的牵制。那有些棋友会认为，如果一上来红方不叫车将，我直接退车吃 A 车不就行了吗？一旦这么走，黑方车一丢，我待会呢再次平边车，下一步创造双车错的杀棋。好像这么走挺不错的，因为黑方这一边呢压根没有造杀的力度，但是呢黑方这手却可以另辟蹊径，平车来捉红方里边的象，下一步棋砍象一将就是杀棋。那红方这边呢双车又没有反杀的余地，这手呢只能赶紧先飞个象再说。当你一飞边象，黑方这手就直接抬高车了，下一步棋平车到内线围剿，可以说是一组防战。而对红方来讲，现在又不能平车走内线，黑方呢随时可以平卒吃红车，红方车一丢肯定要败。如果现在抬高车，利用霸王车来牵制的话，也起不到任何威胁，因为发一攻底卒，下一步平卒杀棋，一组防战，红方呢必败无疑。那既然呢抬高车不行，那有些棋友会认为，我退车总行了吧，用底车守住了下线，用高车呢来牵制怎么样？那一方呢也是照吃不误，逼你呢把车给倒腾上来，再次攻底卒，下一步平卒绝杀，一卒防战，红方呢也只能等着办。所以像那一开局，红方这边想退车吃车，恰恰是个败招。那这时候有些棋会认为，我这边呢既然不能吃黑车，又该何去何从呢？在高手眼中，红方这里一上来，其实呢却有一步妙招，就是呢果断平车来送车将。这步棋呢一走下来，很多棋友都会觉得不可思议，平白无故弃车到底是有何目的呢？如果这时候黑方不查，选择上将吃车的话，红方呢可以再次献车一将，把老将勾上来，借帅助攻，就可以攻底兵围剿。你现在呢只能节节败退，红方呢只要伤进兵，就可以形成一个当兵擒王的机会。但是呢吃车呢肯定没那么简单，如果红方这里直接走出了正手，把棋人呢会直接走一步平将占中的一个变化。现在红方呢虽有双车来围剿，但是呢却发现始终被黑方底边的车所牵制，那这样一来呢棋面就有所不同。这时候红方呢没有选择，面对黑方的平车造将的机会，红方只能呢赶紧退车吃车来回防了。那有些棋友会认为，我这边呢平高兵怎么样，既挡住了黑方平车叫杀的同时，下一步棋我接帅助攻，进底车一将不就杀棋了吗？但是呢你一旦挡兵的话，黑方进底车将，红方呢还是防不胜防，所以红方呢是来不及平高兵防守的。这里呢唯一的办法也只能退车吃 A 车，下一步棋呢进底车一将构成绝杀的机会。好像这一步棋呢一走下来，红方呢就十拿九稳，因为现在黑方这手呢完全没有后续的手段呀，你车呢又够不到将，你弃卒呢也没有意义。但是黑方呢又走了一步站着意想不到的妙招，就是飞个高象。这一步飞象看似呢气象，实质不然。如果红方这边进车砍象，感觉下一步棋我照样车将杀起的话，那黑方呢趁此机会借助中路炮面的优势拱卒一将，红方呢只能上老帅。这里呢利用排山倒海的妙手，逼你上帅之后车将就可以构成围剿。红方呢帅不能动，只能挡象，但已经为时已晚，黑方呢平车吃象，红方必败。所以相当黑方这边呢挡象之后，对红方来讲十分不利。
那这边红方呢又不能用车砍炮呀，因为黑方呢只要用老将破掉红车，红方现在仅有车高兵而已，而且这个车呢要守住底边的下线，你指望这个高兵来做杀根本是不可能。现在呢你如果用车砍下黑方呢，一攻抵卒，先不平卒绝杀，一卒方丈，你当车划将也没有用，一旦这么走，红方呢也只能等着办。所以相当黑方呢一飞象，红方既不能吃象也不能平车砍炮，那这么一看，红方难道就只能等着败吗？这一边的红方其实呢有一步妙手可以解围，就是呢借助这个高兵来挡住炮面，下一步棋反过来讲，红方借帅助攻进敌居家又可以杀棋。那这时候呢黑方又该何去何从？这时候呢黑方呢如果直接进炮吃兵的话，肯定是起不到任何作用，因为我进车顶一将借帅助攻，把你老将勾上来，只要破掉黑车，黑方现呢虽有炮卒，完全呢没有联动的杀棋，我就算用一个车对掉黑方底边一个卒也好，你仅有炮双卒而已，直接上了架肯定要败。所以当红方这边呢平兵到中路，刚好挡住炮面的时候，黑方这里呢会走一步平边炮的一个妙招，这一步平边炮一走下来，局面就说不同。那按照红方的正常思路来讲，我现在呢要么直接平车吃炮，或者进车点将来抽吃 A 车啊。首先呢我们来看一下，如果吃车的话行不行。一旦进车将黑方上将，我虽然可以多得一车，但是呢你却忽略了黑方只要进底炮杀，红方呢就防不住了。你这手飞下黑方一拱卒，一架炮将，你挡下呢也为希望，黑方平卒将必败。那既然黑方呢一平炮，红方呢来不及抽吃 A 车，那我这时候呢直接平车吃炮总行了吧，多得一炮呀。但是这么一走，黑方呢就反过来平车捉红方底边的象，下一步棋呢砍象一将就会杀棋。现在红方呢又来不及退车回防，因为黑方呢一抬高车的话，平车到内线照样是绝杀的机会，红方这时候呢仅剩一个车根本挡不住，必败。那红方这时候呢既然不能退车，那我飞象怎么样呢？黑方也是抬高车，想从内线来做杀，而这一边尽管红方可以平车过来守住这条内线，但黑方呢虚晃一枪把车摆到二路线，下一步棋呢又有进底车的杀棋。而红方现在虽有双车，却没有照杀的余地，因为被这个黑象挡住了去路，别无选择只能退车回防。尽管呢双车各自守住了这条内线，但是呢你却守不住黑方攻底卒的这一步绝杀，一旦这么走，红方呢反倒要败。所以相当于此局呢，当黑方平边炮的时候，红方既不能吃黑车也不能踩黑炮，那面对黑方的这一步进底炮杀棋，红方呢又该如何解围呢？现在红方唯一的正手只能是平车打掉黑方中路的卒，一旦这么走，棋面就说不同。现在黑方呢这时候会发现，如果这一边呢直接平卒吃红车的话，我进车一将逼黑方上老将，这里呢就可以跟黑方的车腰对了，双方这么一对，你仅有炮双卒而已，而且兵力散乱，直接上了架，红方呢肯定是胜券在握。所以黑方这一边呢来不及吃红车，那为了保证最后一哆嗦的时候红方有进车点将的机会，黑方呢又该从何下手呢？黑方呢会先进炮来一将，这时候红方呢帅是不能动的，因为如果上帅，黑方平卒将就可以吃红车，你上帅下帅，黑方车将就可以呢解脱这个车，红方肯定要败。你就算平帅吃卒也没用，一旦黑方抬高车，红方车得以保留，红方呢压根呢赢不了。所以红方呢这里呢眼看黑方炮将，只能呢先把象飞起来，你先拱卒将也没有意义，我一上帅就行了，黑方呢就没有后续的手段。所以呢在当前局面下，黑方会直接先抬个高车静观其变，看红方走位，而且呢目的非常明确，下一步棋就可以平卒来吃红车了。那红方现在这个车呢肯定得守住，但是呢这个车该往哪里倒腾尤为关键，
如果随意评个边居，感觉下一步棋我想进底居将，构成双车错的杀棋，那么就大错特错。黑方这里呢，拱卒一将，你挡下也没用，黑方平卒吃象，还是叫炮杀。所以红方呢，只能选择上帅的走法。黑方居一将，逼你上好帅，照样呢可以平车吃红车。待会呢，利用炮底卒，海底捞月，仍然呢可以构成杀棋。所以红方这里呢，在当前局面下是不敢平车的。这里红方唯一的镇守，只能把车给抬上来。好像下一步棋，我照样可以平边车，创造双车错的杀棋呀。现在黑方这边车炮卒，看似呢四仰八叉，压根呢没有连将的机会。但是黑方呢却走得十分巧妙，直接平卒，目的非常明确。下一步棋进车将，如果挡车的话，我就平炮吃车。你如果上老帅，我就退炮一将，利用车炮错杀来围剿。那红方这手呢，肯定是不乐意了。现在红方呢这手又该何去何从？这边的红方如果直接拱兵砍卒的话，起不到任何作用。因为黑方呢这里进车将，红方呢只能上帅，再次退炮将。你先挡车的话，我就平炮吃车，红方车一丢，直接上个将。那这边呢，如果呢选择上老帅呢，黑方又可以掏底一将，随时可以抽吃红车，红方呢还是防不胜防。所以红方这边呢是来不及拱兵吃卒的，为了防这一方的进车将这一步杀棋，红方只能先平帅战中，静观其变。那一方呢就平老将，始终呢想借将助攻，故技重施来围剿。这时候红方呢眼看防不胜防，唯一的方式也是最顽强的走法，只能呢先用车盯住黑方的炮，其实威胁就是这个炮面。这一边呢尽管黑方呢可以车将，但红方呢就上了帅。你再次退炮将，想利用车炮错杀的时候，红方现在再次退车来吃炮，为时不晚。那双方这么一对，现在红方呢就赶紧拱高兵破掉黑方的高卒，这时候黑方呢就平卒过来围剿。现红方当车滑将没用，你这个高兵又拱不下来，黑方有边象的存在形成牵制，所以红方呢只能抓紧机会抬高车。而这么一走，黑方平卒将，红方呢这时候一上帅，黑方掏底一将就可以吃中兵了，一旦被黑方抢占中路的勒到，红方呢肯定要输棋。所以红方呢只能赶紧平帅走先棋。但是呢这时候对黑方来讲，现在呢却不能抢占中路的勒到，如果用老将抢占勒到的话，我就平车占中了。下一步棋呢随时可以平高兵叫车将来牵制，而你车卒呢却没有联动围剿的可能，一旦这么走，黑方呢压根就赢不了。所以黑方呢在当前局面下会直接选择平车占中，既抓着红方高兵的同时，下一步棋平卒将逼红方上老帅，退车一将就可以呢抽吃红车。那红方这时候呢肯定不乐意，现在呢别无选择，只能造头一将逼黑方平老将，赶紧用车对掉黑方的卒。那双方这么一对，黑方呢想创造把脸将杀，我只要抬个高车就可以了，而你这一边呢平车将，我就挡车。现在呢黑方如果跟红方对车，双方必和，如果不对车平车占中的话，那红方呢就用车在勒道上走前棋，双方呢也只能互为牵制，握手言和。那这一盘棋局就为大家讲到这里，非常感谢大家收看，喜欢的棋友就点赞关注，我们下一期再见。